好大的螃蟹啊！今天好凉快呀。昨天的螃蟹真好吃，去看看我们的捕蟹陷阱有没有收获。什么都没有啊！破陷阱，只能吃这个了。啊！对这个马兔放弃了。呀，这个时候还有蘑菇，哎，怎么有点黑呀？还有钢木耳，采了这么多，就在这儿给它处理了。今天是阴天，充电宝也没有多少电了。很多粉丝都问我怎么有钱买手机的，其实现在买手机一点都不贵，像我这台二手的红米 K40，在转转上只花了1100多就买到了，跟新的一样，但比新机便宜了一半呢。而且它有专属的验机报告，还保修1年，强烈推荐你们去转转，上面还有二手的电脑、平板之类的，也特别靠谱。好啦，最近风好大呀，有点冷了，明天得去囤点粮食了。煮好了，尝一下蘑菇木耳饺子。真带劲！吃好了，好困呀！现在天黑的越来越早了。对了，今天还没有看捕蟹陷阱呢。哇，好大的螃蟹啊！又有螃蟹吃了。野外时光的第25天，很多小伙伴都问我在外面是怎么刷牙的。其实用这种烧过的木炭就可以刷牙，这是我昨天烧的。木炭有很强的吸附性和清洁能力，虽然不如牙膏，但是也可以用。
浪遇到下雨天怎么办？这2天一直在下雨，我只能躲在这个桥下面。这里的水越来越多了，我的火堆也被淹了。先把它挪到上面吧。捡来的茶壶都淋湿了，不过可以给它们劈开，劈成这样的小细柴，因为里面是干的，这样就烧着了。去看看昨天的陷阱有没有收获。有鱼哎，还是我的瓶子好用。咦，好暖和呀！这个桥底下风很大，要是有那种废弃的房子避雨就好了。不过这个山里好像没有，山上只有山洞可以避雨，但是都太黑了，我不敢躲进去。小布也很冷，总是躲在袋子里。再放点野菜。小鸟也搬家了，做好啦。下雨天就适合喝点热汤，先冷一下再吃。小布，我也喝点热乎的，真幸福呀！这里的水越来越多了，我们得去别的地方了。在野外如何解决水源的问题？如果比较幸运的话，碰到这种干净的小溪。不能要了，这种小溪可以用来清洗，但不能直接喝。要喝的话就要用到野生净水器啦。先把后面切掉，瓶盖上开个洞，塞点野棉花，塞紧一点，再放入烧过的木炭，最后再来点细沙。野生净水器就做好啦，灌点水倒进去，让它过滤着吧。草原上竟然还有野菠菜，摘一点回去吃。就摘了一丢丢，这还有2盘子。快点，小布！这个草原上早晚温差很大，过了中午就开始冷了。过滤好了，好清澈呀！不过也要煮开了才能喝，有点冷了。煮好了。这边的草地很潮湿，起床后我的衣服都是潮潮的。吃完这顿饭我们就要走了。有点苦，吃好啦。我们已经走出草原了，这条路好窄呀，